踏入七月，相信学生哥都已经摁摁脚弹紧暑假啦。但系一班学生哥就一窝蜂嚟到横琴，究竟系为咗啲咩呢？对于珠海或者横琴咧，就比较唔系咁了解。咁我都想借住呢个假期嘅机会咧，出嚟睇多啲，见识多啲咁样。我哋呢度实习系想学多啲唔同嘅关于 IT 方面嘅嘢啊。因為我從小在珠海長大，所以咧對橫琴應該係比較新的認識啦，所以就想過嚟試下可唔可以揾到職位。大家嚟到位於橫琴的澳門青年創業谷，原來是為了爭取大學生應聘實習的機會。只要填好個人資料和心儀的職位，再進行配對之後，就可以同內地的大學生前往谷內的企業實習，過程迅速。但是澳门的大学生比较起内地的大学生，会不会有比较舒适呢？我们这次是做一个桥梁嘛，因为对于大学生来讲呢，他们如果说自己来找工作找单位，他们的经历啊，他们的渠道啊，可能都没有那么多。我们这次呢，主要是通过我们这个澳门事务局这样的一个平台，通过学校的这样的一个筛选，来提供这样的一个实习的机会。我们甄选了100个贴近实际的这样的工作岗位，这些岗位主要是针对澳门高校的一些专业设置的特点，聚焦在比如说科技、金融、会展、旅游。咁我哋選咗29位係俾佢哋做配對，咁效果都幾好，因為好多用人單位都覺得我哋啲科大同學都想要嘅專業嚟嘅。我哋 IT 學院嘅學生嘅要求都好高，所以佢哋出嚟嘅口碑都非常之好嘅。咁仲有我哋亦都有媒體啦、平面設計啊，亦都有各方面唔同，特別係我哋中醫藥。咁我哋科大嘅優勢之一就係我哋有中醫藥學院，亦都而家都有醫學院。因為我哋本身學校咧係英語教學嘅，國際發展入邊，我相信呢個英語嗰個嘅應用嗰個能力，我相信呢個都係緊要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都有個葡語系咧，中葡貿易平台係咪？其實喺透過橫琴呢度咧，都可以係一個咧就係着腳嘅一個地方啦。透過呢一個嘅自貿區。講翻轉頭，橫琴嘅澳門青年創業谷旨在打造初創企業一站式服務創業平台。咁內知名嘅企業都唔少噶，佢哋又點睇澳門嘅學生呢？即係發現咗大家都非常之陽光，同埋咧非常之要朝氣，其實都好有諗法嘅。我哋今次都有10個澳門嘅學生，一個月嘅嗰時間咧，我哋特別安排咗嗰個就業導師啦，咁會幫助佢哋去喺呢一方面去了解到成個實際嘅營運企業嘅營運方面。因為澳門有非常好的優勢，資金優勢啊、商務優勢都是非常足足的。中國內地有一個非常大的個市場，咁我哋以後利用好呢、這個做一個兩地的一個融合咧，這個應該會帶來好多好多的商機。這一次我們也接到了這個13位同學的這個選擇，我相信啊，在今後的這個一個月當中啊，我們的學子能夠參與到橫琴的这个建设当中来，能够见证横琴的发展。从实习当中，学生哥接触企业之余，又可以了解到大湾区的生活状况，未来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机会。